祝忠贞56年生日快乐。Happy 56th anniversary to Sava Songsen Secondary School. 祝你生日快乐。Happy 56th anniversary to Sava Songsen Secondary School. 是来自初二同班的郑子柔，在此祝崇正中学56周年校庆快乐。我是何天恩，来自初二合班，祝崇正中学56周年华诞之际，继历史之后云更展宏图，再谱华章。Hi, I'm Andrew from 初二合 ，Happy 56th year anniversary to Sabah Chongzhen Secondary School. I'm Michelle Dennis from Class J 2H. I'm here to congratulate Sabah Chongzhen Secondary School for its 56th school anniversary. I hope students will continue to strive for their best and please stay healthy. Thank you. Hello.大家好，我是沙巴崇正中学体育老师杨新汉。我在这边教书了三十八年吧，那我没有记错。在此我祝沙巴崇正中学56岁生日快乐，谢谢大家。崇正中学56周年快乐！祝沙巴崇正中学56周年快乐！祝沙巴崇正中学56周年快乐！祝沙巴崇正中学56周年快乐！祝崇正56周年快乐！沙巴崇正中学生日快乐！再接再厉！我是1989年毕业生江珠颖。目前居住在台湾，在新北市板桥亚东纪念医院新陈代谢科担任专科医师。今天是母校56岁生日，在这里我要向母校说声生日快乐。在这个值得庆祝的日子，我要借这个机会感谢过去母校给予我的栽培。我敢说，没有崇正就没有今天的我。还记得当年怀着一颗战战兢兢的心加入崇正这个大家庭，求学过程中虽然历经许多的挫折与挑战，但都可以顺利的克服度过。毕业时带着丰硕的成果离开学校，母校办学使命中培养德智体群美劳，又欲全面发展与个人潜能发展兼备的崇正人，以及华国英三语并重的教育政策，让我终身受惠。崇正，我最爱的母校，祝您生日快乐！